周秀娜最近为电影《有情客》串演出，而佢同戏中主角出席宣传活动期间被网民偶遇，网民将周秀娜嘅新图摆上社交网分享，相中嘅周秀娜化咗淡妆，喺冇滤镜之下依然非常靓女。不过都有唔少网民指佢变咗样，甚至有网民认错佢系《爱回家之开心速递》入面饰演农家三太嘅范逸敏。另外近日又有网民分享周秀娜在2011年出席上海国际电影节开幕式嗰阵，同韩国女神全智贤嘅合照，网民激赞相中嘅周秀娜独特个性同埋气质，更胜佢身旁嘅全智贤，再度掀起网民热议。